接几份？即便按照份数分成不同肉，但青菜、肉类、甜不辣还是都丢进同一锅卤汁煮，各种精华浸在汤汁中。萝卜、洋葱、高丽菜、白萝卜，下去熬这个精华。以这家卤味摊来说，号称每天卤汁都会换新的，但从早卤到晚，真的没问题吗？实际买一份卤味送验，检测长时间烹煮的卤味汤汁以及肉片是否含有致癌物。先将肉绞碎，取一公克的量，汤汁也取同样的重量，分别进行萃取动作。经过四次重复震荡，混匀离心，萃取出上层的液体，开始上级分析。我们检视结果，发现卤肉卤汁内都被验出微量的致癌物，其中多环芳香族碳氢化合物，卤肉总量是18个 ppb。卤汁是16个 ppb， 但刚好被验出了两种多环芳香族碳氢化合物都不具有致癌性。至于杂环胺，卤肉总量是128个 ppb， 卤汁是36个 ppb。在这九种杂环里面，我们发现有5种是致癌性的。虽然说是有致癌性，但是因为它的含量非常的低，所以就食品安全的观点来讲。他们还算是相当安全的。致癌物含量低，是因为业者每天更换卤汁。如果是标榜老卤汁的卤味，检出的量势必更惊人。因为在长时间的卤煮过程中，肉中的这个油，它本身也会慢慢裂解，然后裂解以后呢，有可能再经过聚合，形成这个多环芳香族碳氢化合物。学者强调，由于食材、卤制温度等等变数多，很难明确界定卤多久会出现致癌物。但随着熬煮时间拉长，风险绝对越高。偏偏目前台湾没有针对卤味的杂环胺与多环芳香族碳氢化合物定出国家标准，只能提醒民众在购买时别迷信老卤汁卤出来的卤味才够味。那既然加热卤味重复卤煮有风险，冷的卤味就安全吗？正午时间，路边冷卤味摊用块帆布遮西晒，但木头柜里没有冷藏设备，卤味就被闷在柜子里。虽然业者有贴塑胶布阻隔脏空气，但在伸手进去夹的同时，塑胶布上的灰尘还是会碰触到食材。那在工厂内制作、装袋、包装卤味应该比较卫生吧？送验检查生菌数，卤鸡翅跟豆干取样后，经过2天静置培养，总生菌数都没有超标，但鸡翅中竟然验出沙门氏杆菌。加热环节出了问题，或者是它加热完之后受到它的容器或者是包装的再次污染，而有沙门氏菌的检出。加热是最好的杀菌方法。以沙门氏杆菌来说，只要用75度加热1分钟就会被破坏。但包装卤味很多标榜打开包装就能吃，可能就把细菌吃下肚。35到37度之间，那它如果在这个温度下，它在15到20分钟就有翻倍的机会。换句话说，包装卤味也得冰起来，而且最好冰冷冻，因为放在冷藏也只是让生长速度变慢，持续冰半个月，细菌还是会翻倍长。若低于-10度的冷冻环境，细菌才会停止生长。所以就算是已经煮熟的冷卤味，建议食用前还是放进微波炉稍微加热1分钟，才能避免把细菌吃下肚。